我也要掠恁做我的百姓，我也要做恁的上帝。恁要知我是摇花，恁的上帝，是对埃及人所予恁担的重担，带恁出来。出来一记6章7节，咱做声来过来读两遍，好无？来，我也要掠恁做我的百姓，我也要做恁的上帝。恁要知我是摇花，恁的上帝，是对埃及人所予恁担的重担，带恁出来。搁一遍来，我也要掠恁做我的百姓，我也要做恁的上帝。恁要知我是摇花，恁的上帝，是对埃及人所予恁担的重担，带恁出来。出来就记6章7节，谢谢。你。
帝，阮感谢你，今日你遮智慧奉献。我知影你是感善人内心的上帝，你知影阮的需要，你及时提供你的帮助。你知影不管阮是伫个人的工作、信用、社会，还是国家的前途，拢常常容易陷入失望、委屈、挫败的心情中间。所以你借牧师的口、圣经的话语来安慰我，来勉励我，来提醒我，搁一届宣示我回来，互阮会当勇敢、强，可以上帝你也帮助我，宣示我回来，帮助我认真拍拼，为阮的本分尽家己应该爱尽的。毋通真做别人失望、累积的源头。互阮伫认真拍拼中间，阮看到个人、家庭、社会、国家、世界未来的愿望。完全着你的圣神甲阮同在，丰丰富富填满阮的不足。阮来感谢你，显示阮日常生活所需要的。阮甘心乐意奉献淡薄做你圣工的路用，完全着你欢喜接来。安尼感谢祈祷上最后说祈祷圣名求，阿门。请坐。继续咱请李牧师为咱做报告。平安。今仔日咱非常感谢陈牧师牧师。来处理今仔日的礼拜，特别呢，带互咱上帝奥妙的真理，互咱搁较明白，互咱搁较明白圣经内面找找上帝奥妙的真理。咱感谢陈牧师。台湾新世纪文教基金会举办公民运动甲台湾的永续发展座谈会，时间呢是3月初7，就是要来拜5。下晡2点半到5点，要伫台大校友会馆的3楼，这个是免费的吼，免费咱有趣味的兄弟会通前往参加。另外，台北中会传道部呢，也有要举办中级训练课程啦吼。咱的教会虽然还无选中级吼，总是咱嘛有一寡教会的中级吼，也会通参加这个课程。时间3月22，就是拜六8点45到12点40。伫大场街教会，若要参加的人吼，请你互牧师知影，牧师会通来对传道部来报名。主题呢有教会体制甲法规，这是400牧师主讲，角色甲功能，这是肖创英牧师吼。第5项，咱的教会，咱的刘细兄吼，刘细兄是钓鱼达人啦吼，伊真够钓鱼吼，特别呢。特别为着即个保育吼，伊家己呢吼出钱，请人伫即个新店来山区呢来掠着即个古代吼，古代即个古代目前呢已经送农委会呢送到即个特有生物的研究保育中心进行即个保育吼。古代呢即个大概咱较老一辈捌看过啦吼，即摆囡仔大概捌看过啊吼。咱讲迄个。天乌乌要落雨吼，迄个啥物古代安那要娶某吼，是毋是？我要娶某吼，就一丝歌吼，所以咱甲林先生做伙欢喜啦吼，咱有份的欢喜，特别嘛伊伫台湾即个土地所做一切的工程吼，做上帝好的管家，咱拍我甲俄罗斯好无吼，这真无简单吼。另外呢，有几个报告吼，甲咱报告就是拄只迄个小明吼，小明拄啊先离开吼，小明伊已经有找着新的工作，可能爱落去台南啦吼，伊咧甲牧师讲伊大概吼，即段时间
伊是去找着就是讲即个解，就是迄个啥中道啦吼，导游啦，是走即个以色列线吼，走一线，即摆伫抑搁伫实习的中间，咱特别为着伊头前的路来祈祷，希望上帝保守伊的骹步，互伊呢会通安尼做好个工。伊有讲有可能还搬到台南啦吼，咱为着伊来祈祷。另外咱嘛今仔看到咱的即个数量吼，数量好兄弟吼，伊的公主吼，义哲有来考到即个嘉义市立医院的即个呼吸治疗师吼，大概明仔载就会你去嘉义上班啦吼，咱嘛甲伊恭喜吼，甲伊恭喜。搁最近有各老位的兄姐吼，大家身躯欠安吼，即摆咧流行迄个 A 型感冒吼，大家爱即个天气咧变化，爱真保重吼，穿好烧吼，特别吼一定爱困有饱啦吼，你若困无饱，最容易就会感染着吼，水分吼加啉寡，吼毋通为电用啦吼，无使用吼，因为天气即个变化足大吼，咱特别的即个有着咱兄弟的身体，大家上帝面前，希望上帝保守咱吼。咱拜五的查经呢，继续要查考创世纪。咱即礼拜呢，要即个读宋传圣牧师即个圣经故事新解第一册的第6章，第6章以及呢圣经创世纪第3章，即个呢目前咱的因素有小可咧增加吼，有小可咧增加，大家查考了真有心得啦吼，有定会当加两日来邀请咱有参加查经的人吼，即个所在来分享吼，即个是真好的一本册，宋牧师呢用新的角度、新的眼光来甲咱读圣经，有足侪分享，特别呢特别即个聚会会通若有啥物疑问，拢会当提出来吼。蔡教授定咧讲，蔡教授讲伊本来是讲吼，即圣经的话吼，拢袂使怀疑吼，一定爱安尼信我信安尼吼。叫伊读宋牧师的册了，看问我吼，原来吼会使问啦吼。伊感觉讲得着真济吼，我想咱环境兄弟时间会拄好的人吼，来参与吼，中菜就拢无要紧吼，菜拢无要紧吼。咱今仔日我看后壁有一位是毋是头一摆来参加咱的聚会？好，迄个是何家人后生吼，是我想我面熟吼。OK 好。咱顶礼拜顶礼拜吼，咱顶礼拜是参加即个228的即个对事礼拜，伫台湾教会。顶礼拜咱的礼拜是30人，奉献1772块，个人奉献才有契约有11000块吼。若有咱家己看吼，若有出入请教牧师来订正吼。咱后礼拜诗会要请毛书义长老读圣经，请听听即书咱的情感因素配合姊妹交代即个林大哥拢在奉献比如这甲配合这以上互咱做即个报告。主
帮我将你交给上帝准备甲保护圣手，愿全能的上帝，爸囝圣神的恩典伫恁逐人的顶面，对即时到永世代无尽。阿门。我了不起啊！你讲一下，我只要你的那我的家乡的天地。